要200多块钱呢。啊？200多？不用吧？很。也不200多块那个。200块钱你看搞不搞？200块。不搞了，还你从那装不上去了。这样不老实呀，200多块一个。关键是人工之前，我主家反映，他的这空调开机以后，像拖拉机一样啊，吵得要命，没办法入睡。叫我过来，现在的话就一切 OK 了。那么呢，它这个问题的话还是存在的。我们现在检查一下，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关空调，啊，空调的话已关闭，啊，摆空调已经拿出来了。螺丝刀通过排水口，你们看一下这有多脏，啊，很脏的啊。仔细看一下具体是啥问题。啊，这样的话这滚筒就脱出来了。很多人说空调的话风冷不需要清洗，啊，还是非常脏的啊。你看我手上一摸，你洗不要洗坏了啊。这是它的一个电机。那么现在的话该拆的全部也拆起来了，啊，主要说像拖拉机一样。那么呢，我们看一下这个的话它不同心了，啊，这是右边的那个胶套不同心了，啊，这个电机的话声音也是很近的，也没毛病，啊，电机不需要更换，那么呢就更换这一个胶套就可以了。其实也不会的，今天的话修不好需要买配件，啊，这里已经裂掉了，你看这个配件坏了，妈呀，裂了，那要配翻一个塑料来是吧？对，所以里面裂掉了，要换一个，这换很麻烦的哦，这个全部拆完喽，要200多块钱呢。啊？200多？不用吧？很麻烦，拆这么多东西，装这么多东西，今天搞不定的。我丢！关键是关键是这个人工之前，你不要骗我，我从来不骗你的，对，我骗你。你最好不要忘了啊！这个旧不换不行的，烂掉了，非得换。哎呀，忘不要忘了，那一个200多块钱不哪里搞得了？那我卖一个卖30块钱，你自己装好不好？我这搞不定。你不会做就叫你过来啫。啊，那如果好做我告诉你，现在我们都是卖技术，不卖配件的。你哎呀，我就一个咩？你会搞，我就会叫你过来，不好这样会搞那个事情啦，是不是啊？哎呀，我相信你，就相信你啊！我係啊，有200多塊那個200塊錢你看搞不搞？200塊？不搞，係啊，你從那裝不上去了，係啊，200塊那個事情啊！那人工關鍵是耽誤人工啊！人工之前。係啊，呢嚿嘢真係好啊，係啊，裝不上去，係啊。呢嚿嘢要200幾蚊。 200蚊係啊，200蚊夠。你買一嚿係咪啊？啊，我去買一個行不行？你買一個自己可以啊。去哪裡吧？去賣智能配件店買。啊，智能配件店。這樣不老實啊，200多塊一個。關鍵是人工之前，我人工之前，你知不知道？包人工啊，包人工啊。包個好啊！你多少錢？另外那個事情是不是啊？就是不是就是一起200塊錢搞定？你還沒明白我的意思？就是全部搞定。對，全部搞定200塊。200蚊一個人，我一個人200蚊一個。全部搞好，包用。我耽誤這麼多時間不是錢的。咁你買這個就10塊錢，10塊錢都不要。買這個的話最多就10塊錢。這樣要老實點丟。我就說200塊錢搞好，我剛才是這樣講的。哎呦，100塊行不行啊？丟大厲害。這個買這個洗一下。搞不了，不是現在人工太貴了，我們是賣技術的，就是真的。人工太貴了。今天來搞2個小時，下次來還要搞2個小時。不是那問題。後面有你走。以後還有。我知道，是的。屌你，我介紹那麼多朋友給你啦，我那個地方你發我那個鋪頭過來，你打電話給他了，我發個幾個給他了，啊，叫你收你，那羅江那個去旅遊認識他啫嘛，那個女啦。啊，那是搞過。我的東西我介紹給你。來，我給你打開，你看一下。哦，打不開。哎呀，你那個，不要那麼厲害，收他一下，洗他一下，羊婆洗他一下也係啊。不是，這人工太貴了。我已經搞好，還包用。蠻貴，喂，不用一個嘢講你東西就數講多，一個數講多過來嘅差不多。
搞几个小时？我这老实讲屌了。我还不老实啊，我是够老实。哎呀，从你讲得开，我告诉你啊，从你讲的啊开心，就我就叫你过来，还我知道，我有你那个讲法。我这样吧，我给你看，買下女呢個我介紹俾佢啦。看。係啊。嘿，150啦，嘿，你真是太厲害了，人家而家講出來了咩啊？啊，我哋我發俾啲人係啊，我哋就拉過來咁。還有這兩個也壞了。這兩個壞，一洗全部搞定。啊，這裡。我給你看，我等一下。這裡，這兩個墊子，這兩個墊子也壞了。啊，這兩個墊子我一起給你換掉。為什麼那塑料啦哪裡壞呀？老化。老化呀。老化，如果有多2年又出來住2年多。我知道。哎呀，拆出來沒有洗嘛，有冇洗它一下？這3個墊子。嗱，我都發給他啦，嗱，我還叫他我打那個電話那個。是，這個沒錯。是，我發給他我的，哎呀。你給我介紹過客戶，我知道的。還有一個。老鐵們，給他換這3樣東西，收200塊錢，老闆說貴了。怎麼整？咁整係啲整啦，你有冇太厲害啦，太難啲啦。人工貴。150啦，同佢搞好啦，老老實實，這我的你知道我不知道。不用看，這手機不用看了。你是給我介紹個客戶，不用看。那個女的啦，女下女嘛，我同他去旅遊認識嘅嘛。好，不用看，這個不用看了。各位老鐵們，下期見。這個成本的話不到20塊錢，收他200塊錢，老闆一直是貴了。老鐵們，你們說貴不貴呢？老闆也是貴了。主要是這個人工貴，技術貴啊。我們不是賣配件的。你知道我的。老闆的話一直說貴了，他說收150，認識了好多年的老朋友。那麼今天的話，這個做一個特價，150塊錢給他搞定。那個好女了。對。老闆的話，把他以前的。我發他給他的他幾個。好，150就150，好。那樣行了。老鐵們，你們說換這3樣東西收150，貴不貴呢？看見他發財呀，看見他發財。老闆說看着我發財的。那麼今天就到此結束。那麼今天的話，我們就把這幾個配件帶回去，對比着買，幾天以後到貨過來給他更換。你不要啦，要拿翻他幾個過來呀。你要不要拿翻那幾個過來？你放心，絕對是給你拿新的，這個舊的會還給你。上面塑料沒問題啊。你上面可以做個記號。老化，換一下，要換一起換吧。要換一起換，免得到時候3天2天又壞了。要換就一起換掉，免得到時候3天2天又壞了，你到時候要找我。反正150塊錢把你搞定了。好，今天到此結束。那麼呢，今天就到此結束啊。老闆的話一直不放心，怕我把這個配件拿走以後，到時候又隨便弄一個過來，還是裝他這個配件，等於是忽悠他騙他。我說你放心，我們絕對不會。我豆哥修空調的話，絕對不是這樣的人。我們的話拿走他的配件，主要是為了對比尺寸買東西，並不是說把他的配件拿走以後，又把他的配件拿過來再裝上去。